接下来我要说哈，这个起源的东西哈，当然是应该是随机随遇的了哈，应该不是我们去套招的了，应该是很自然的哈。那这个就是我们内心里面心灵的 DNA 啦，我们灵性的 DNA 啦，有人脚步长较大，有人他就是很预习，那这个从起源就可以看到一个人的个性，可以看不只看到个性看到他的先天，什么都有了但是为什么说要修这个起源呢？因为这个起源很好，至少你要修你的身段修身段干嘛？身体嘛，身体健康嘛修我们的心思嘛所以说我想诸位师兄师姐要学的东西真的是还很多事实上我们这个内心里面这个内心我们不只是在我们的内心里面，有时候你起源，你就是让人家看你的心你起源，你就是让人家看你的心所以说，心如何去完美呢？心如何去表现出你那一种很好的很容易和颜悦色的一种感觉？那怎么样？事实上，我说起源不一定漂，不一定因为那个东西是我们刚起来那一刹那之间的那个冲动冲现而已事实上起源可以慢的可以慢的甚至于非常慢就好像是那个太极拳一样像刚刚我们拿这只拿这只和顶大概一里数了事实上也可以收起来收起来慢慢的慢慢的那这些脚步慢干什么？对我们身体很好那你不只是这样子你在家里也可以试着去做把它当作是一种运动慢的因为我们慢的这个马步这个所以说我说这个起源应该是瑜伽还有这个太极拳的一个原始我们刚开始起源的话，事实上我们可以慢你慢，你反而这个神，反而这个灵才会进来，有手反而这个神，这个灵才会进来，是不是这样子？我这样比，你不一定要跟我一样，但是你也有你的慢的那种内心里面的心思这个慢的那个内心里面的心思正如您的做事的方法你不急躁，你做事不急躁，正如您很稳重对不对？正如您深思细腻你非常的细腻就是从你的言行从你的身体的起源的连的方式你就可以看到就可以看到慢慢飘同人飘那个是过程过程但是每一个人不是跳到最后大家都一样都不好不是要调到大家都一样我意思就是说要看起来有威严比方说你也不一定是说飘有的威严像我们那个小师弟就蛮有威严的这个下去很重的力量，这个 OK 这个 OK 那就是要把它融合在生活之中把它融合在我们的家庭当作是一种运动把它做慢的东西我们会更好会更
间的话，我们请1、2位同修来做看看。如果是用它慢的方式的话，一定很漂亮，好不好？来，我们请那个咱灯主来，咱彩绘来起来，你做吧呢？你这个修改做吧，就是好像是太极这样子try yourself。那个赵老师，我又可以提议。好来，我请那个陈师兄。好来，气泡吧，把那个好，把那个，哎呦喂，那个呀，气泡。没了，大家互相往紧球啦互相往紧球但是还是要有灵你不是在跳舞还是要有灵来。像这个灵呢 ，very good 就很不错有一个安尼心灵的启发有一个优雅的动作的感觉咱就知影讲，以生活当中那个他很会调理很会安排他的生活把生活安排得好自动他的那个身段手段自动就会好这个是那个相得益彰相得益彰右手。那个以灵会友了这个叫做以灵会友了让我们得到心灵的舒畅慢慢进步very good 来，大家拍手啦，来，你个指定一个，你个指定一个你右手。右手 ，yes。慢慢的启动灵性，有一个优雅、舒畅缓和的释放出你的能量这个都很重要这个就是我们心灵的一个考虑的我们心灵的那个心思把我们心思拿出来自然那个得到好的感觉右手，还是要我们赵堂子一个人心灵的考虑从他的步伐就可以看得出来稳当稳重这个是非常的难得趁着现在电风我开开好不好？好像是冷气好像都只有送风而已的样子。电风我开开，右手。右手，慢慢去演绎表现出一个人的特质不愧为堂主大概拍扑啊啦，这样
来，啊，搁传一个，搁传一个来。嘿，来是不要紧啦，不要紧。会啦，没啦，大家咱是咧互相学习吼，咱咧互相学习。无啥人较高，无啥人较慢，较慢哈。有手。啊，表现出那个静思的思维我们秀善堂子做事情非常的仔细心思细腻而且对人很好所以说秀善堂子的那个宫里面就常常挤满人做人成功了来，恩华姐优雅的体态心灵心思的配合表现出灵的动态这样子才是真正的人生把我们的生活步骤生活步调调慢调慢就可以好好的思考就清净不一样的感觉这个气场磁场都不一样变得如此的宁静磁场变得如此的好神的净化灵的净化气的提升难得都有进步一次一次的进步难得来试试。来试一下，好了。神的能量心理的能量感觉就出来是的非常好有，来这边，要少。所以说灵的层次无限的我们时时在进步用不同的方法，用不同的角度，用不同的视度时空
就我刚刚所说的哈，时轮哈，还有天机啊，这些都不一样哈。那把它抓好哈，这些天时地利哈，那自然哈，您在社会上哈还会再成功一次哈。要守，是的哈。所以说我们的脑筋是非常细腻的哈，我们有各种不一样的思维哈，还有层次。需要我们去开发啊，这个就是所谓的那个右脑开发了啊，我们灵性潜能的开发了啊，把这东西开发出来非常的好哈，来好，我咱采回来。都在中央运不强，经法地案化无疆，师传依法以为法，三教诸尊得无容啊！慢慢的灵的进化身段的柔软曲线、流线的造化，虽是如此简单，但是又可看到个中的美妙以及巧夺天工的不可思议的想法这个就是灵机采薇师姐教化人通灵救世帮忙人非常之多要守 ，very good， 非常好，那大家大伙。